好像打开开关一样大幅进步。可以清楚诊断每个同学的需求。这是一个运用 AI 智慧实现校园快乐学习的概念。英才网运用 AI 技术改良课本阅读的枯燥，并取得学童使用后的大数据，老师可视后精准诊断学习弱点，因材施教，减少重复的课题练习，提升学习成效。那在我们这边农事忙或者是其他家人的事情一多的时候，小朋友的学习力几乎就是只能够靠他自己，所以英才网在老师辅助学习的这一块，我觉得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工具跟使用。三杯水，三杯是几毫升？差三杯，三百，差三百。实行两年来，追踪显示识字率大幅提升，学习辅助成效在偏乡的新威国小得到显著进步。就是老师不用什么都叫，就是叫小一点，让学生去多一点学习，他自己去探究，去找方法，就是减少一些负担，一些无谓的教学，反而可以增加这个学习的效能。答错同学，你要特别留意，让自己去知道你的问题点在哪。除了教学辅助成效惊人之外，运用在学生自主学习以及分组教学的部分，也意外翻转了传统学生和老师之间的主被动关系。那自选的内容当然是老师派任务给他们，他们利用他们的时间做一个自主学习。那接下来进入到最重要的部分，就是组内共学。那组内共学的目的就是让孩子借由合作分组学习讨论，把每一个学生的学习迷思做一个澄清，做一个澄清跟解决。小组讨论结束之后呢，我们会进入组间互学。那组间互学的话，就可以彼此观摩其他小组报告的一个内容。同样实行超过两年来，追踪显示位居都会的北屯国小学童，透过英才网引导自主学习，除了师生间教学关系翻转，以数学成绩统计为例，分数普遍提升，特别是低分组与中分组更是明显成长。先学后教，传统的学习的方式是老师先教，然后学生才去学。但是现在我们倒转过来，就是先让同学去学，他去温习预习，然后他去发现他有什么东西他懂得不懂的。人工智慧与教育的共识宣言，那这个人工智慧与教育共识的宣言里面强调，就是未来的老师不只是 ICT 使用 ICT 来改善教学的能力，而且要善用的是人工智慧工具、人工智慧平台的来改善他的教学。但是这样人工智慧的平台不是用来取代老师，而是当帮助老师来教学，当老师的一个助力。与国际中许多知名视讯学习平台有着共同特色，教育部英才网运用 AI 快速精细的诊断每一个人的学习弱点，并且依据科学学习理论基础提供个人化的学习路径，配合108课纲推动建制数位学习内容，透过电脑因材施策也因材施教。英才网提供的知识结构学习、智慧视讯的诊断、互动式学习以及核心素养内容非常的丰富，目前已经开发了数学、国语和自然。从今年开始，我们要开始来建制英语领域的内容，可以用在教师翻转教学、学生学习辅助及自主学习等各方面，即使在非常偏乡的地方也能够同步获得优质的数位学习资源，帮助我们的老师来做自信的教学，学生也可以提升自主学习的兴趣和能力。希望我们所有的教育伙伴、家长、同学们能够来善加利用教育部的英才网。教育 AI 英才网，开启台湾数位学习的契机，见证一段全新的师生关系，
分享快乐与自信的秘诀。因材施教，因材网，全面上线中。